听四月说中文。Hello，大家这周过得好吗？你们知道台湾通常在夏季都会有台风吗？虽然随着气候的变迁，台风的数量每一年逐渐的减少，但是单一台风的威力却是增强了。这次约在7月23号登陆的凯米台风，让台湾各地区灾情都相当严重，全台都有放到台风假哦，甚至到今天都还有很多地方还在复原中。所以想要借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这次台风的状况。首先要来说到这次凯米台风影响的地方有哪些呢？其实我觉得这问题应该要反过来问，有哪些地方没有被凯米台风影响到才对？因为其实在7月24号和7月25号这2天，除了离岛的金门县以外，全台湾22个县市这2天都是放台风假的。以前很少有这种所有县市都放假的情况哦，几乎都是区块性的在放假。例如东部的花莲、宜兰有放的时候，南部可能就没有放假，这样。更不要说几乎没有连续放2天的情况，因为通常台风在第二天可能会被台湾的地形给破坏，因为台湾有很多的山嘛，那自然而然强度就会减弱，对台湾的影响也会比较小。但这次的台风却是所有县市几乎都放了2天台风假，可以想见它的威力真的很强。想要特别说的是，台风是否放假，除了跟它的风力有关以外，另外就是降雨量。而这次影响台湾最严重的，也就是降雨量了，严重到在台湾的南部地区，像是高雄、台南，降雨量已经破了以往的记录，造成许多地方淹水相当严重。那么整体的灾情如何呢？首先，依据台湾的消防署统计，目前台风造成的伤亡有11死，以及904人受伤，也有一些失踪的情况还没有下落哦。另外，刚有提到的淹水灾情，在高雄特别的严重，每一个地方几乎都有淹水的情况。从新闻报道，还有一些在网络上各地的居民回报的状况来看呢，淹水的状况是已经到非常夸张的程度。例如说，有一栋有地下室的大楼，因为地下室完全被水淹没了，导致超过200辆的汽车和机车都泡了水，是到近2天才全部从地下室拖了出来。另外也看到有许多透天型独栋的住家，1楼也都进水，甚至淹水，让很多人损失了不少财产哦。也有台湾的网红分享自己的家淹水的整个过程，和事后花了多少的钱来补救。而在新闻的画面，我们也看到有许多人在淹水的过程中追着自己的机车，这样的危险画面。因为台湾真的很多人有骑机车，所以碰到台风的时候，还是有这样的情况。甚至还有人在淹水的大马路上游泳，这样夸张的行为。也因为如此，各地救灾的需求不断，也让大家都相当担心。虽然已经隔了好几天了，但每天的新闻还是会看到，为了台风，大家正在整理家里啊、财产，或是整顿生活等等。对台湾来说，这次的台风真的是近10几年最严重的一个。当然，也是因为这次的台风如此的严重，许多台湾人也对于政府有所不满，不理解为何可以淹水这么严重。另外，也有许多人不满后续的救灾或是补助等等，向政府提出各种抗议。更特别要提及的是，高雄之所以淹水这么严重呢，其中一个原因也是因为高雄的降雨量属于全台最高的其中之一，所以灾情相对来说也比其他地方严重一些。虽然有所谓的滞洪池这样的建设，但是最后还是抵不过这么大的降雨量。
当然，真正淹水的原因也不止这些，这点就需要政府来检视原因，避免下一次的灾害发生。但其实目前来说，中央政府已经有针对受灾户实行补助计划。如果淹水超过50公分以上，就可以申请2万元的台币补助。而各地区像是台南、云林、嘉义、高雄等等这些地方呢，也都有在另外补助哦。50公分以下的淹水也可以获得一些补助。那甚至有针对死亡或是失踪的案例等等另外的赔偿。虽然有了这些补助，或许大家可能心情会好过一些，但因为一淹水呢，家中的东西就是损失惨重，所以对很多人来说也认为这些补助好像不太够。这更让大家意识到防灾的重要性，以及让部分的人也意识到要好好监督防灾预算的利用等等。在某个层面上，也让这个台风成为了一个改变的契机吧。那至于我是否有碰到淹水的情况呢？因为我是住在台湾的北部地区，所以这次并没有碰到严重的淹水情况。就像刚刚说的，这次降雨量主要是集中在南部，虽然北部也都放了2天假，但是降雨量和南部比起来是差得远了。因此我并没有碰到淹水的情况。但是也有住在中南部的亲戚朋友，因为淹水导致家里的所有电器都坏掉了，也相当烦恼要怎么去重新购买或是修复。另外，也因为淹水的补助限制在50公分高，让一些没有达到标准的人难以申请到补助。无论如何呢，这次的台风又一次的提醒了台湾对于防台的重要性。在没有办法仰赖公共设施的情况下，大家只能再更努力的保护自己的财产，同时也当然希望政府能够再将防灾做得更好，在下次面对台风呢，才不会有这么严重的损失。那听完台湾这次台风的情况，你觉得是不是很严重呢？你住的地方也是有台风吗？有曾经淹水到这种程度吗？欢迎留言分享，让我知道哦。谢谢您收听我的节目，希望有帮助正在学中文的你。我有将逐字稿放在资讯栏中，如果有需要的话可以参考。我也会持续的更新，喜欢的话可以 follow 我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